我们再继续往下看。欧耶大师为念佛如无心愿，要真心，要真愿，没有真心其愿也不能生，真欲自通。再者呢，着相修复，其复有尽。如《金刚经》所说的，这些我们都要认真学习。学习啊，不着相，经文后面又引《金刚经》说：“若心取相，则为众物。”人众生受者全着了。又云：若菩萨有我相、人相、众生相、受者相，即非菩萨。这都是我们要真正把它牢记在心上，要用在日常生活当中。解脱因里头，无相是真智慧，才能执中得本，求生净土，永得解脱。得之本者，发菩提心，一向专念。有无相者，为无色等无尘。五尘是色、声、香、味、触，五根所对的这个五尘。男女生住坏，这十种相啊，叫五相啊。但是我们呢，都把它当作真的，都认为它真有。佛教菩萨一定要把这些相放下，心里头没有这种概念了，这才叫无相。心里面还有这些概念叫着相，这个相不好取啊。怎样才能去？智慧能去。智慧什么？知道这些相全是假的，而且当体皆空，了不可得。心就定了，不为这些境界所动摇了，这叫三昧。我们修这个方法有特别的法门，就是把五尘男女生住坏空全都变成阿弥陀佛。阿弥陀佛的相可以知住，小本弥陀经告诉我们，知持名号，知就是知住，持就是保持，知持放下是真的，放下怎么着着空，着空还是着相，这就是八万四千法门的难处，它难在哪里？我们也晓得，执着着有，不执着着空，
我们这一关突破过去，那净宗就妙了，全部回归到阿弥陀。阿弥陀佛，非空非有。啊，什么都归阿弥陀佛，你就能往生。有智慧，念佛也不着念佛的相，生十八土。着念佛的相，有同居土，有方便土。啊，只要到西方极乐世界，阿弥陀佛加持，个个都是阿惟越智菩萨。这个好啊。